印度航空空难死伤真严重，这也是第一届有波音787这型的飞行机发生空难，规大毁损。有专家认为，可能是飞行技术出问题。目前已经找到一个乌鸦巴，要调查事故原因。印度航空班机发生空难，因为飞机起飞了无久，摔伫咧主题区，造成严重的伤亡。有飞行专家分析事故的原因，强调官员就要调查飞机的配置。The image shows the airplane with the nose rising and it continuing to sink. That says that the airplane is not making enough lift, and the slats and flaps are positioned so that the wing makes more lift at lower speeds. That the trailing edge flaps are in the position I would have expected them to be. 有专家讲，飞机伫咧起飞时阵发生摔机的意外真罕见。有可能是飞行员的失误，也有可能是航空公司本身的问题，或者是飞机本身出问题，但是也有可能是外在环境因素，亲像风吹的方向加能见度。航空追踪网站表示，这台波音787-8梦幻客机是现役上现代化的客机之一，这也是全世界第一台因为空难全毁的波音787。波音的估计昨日开盘就贵个重半，收盘时阵是盘4.81%。自从2014年到这嘛发生几件重大空难意外，包括2014年马航 MH370班机空难。2018年，印尼西亚航空610班机空难；2019年，伊索比亚航空302号班机空难；2020年，中国东方航空5735号班机空难；到去年底，南韩济州航空2216号班机空难，拢是波音客机发生意外。为了要调查事故发生的原因 ，OR 是关键的设备。这种正明显的感色或者是黄色的长形四角形的 R， 会记录飞机伫咧飞行过程中的各项资讯。Built to withstand high forces, high impact crashes, intense fires, deep sea pressure, for example. And again, they are usually located at the tail of the aircraft to, increase the survivability. 当局伫咧意外发生了几点钟久内，就找到其中一个伫咧飞机尾钮的 OR， 不过还有一个伫咧飞机头前的 OR 还未找到。意外发生了，美国交通部加联邦航空管理局讲，是也无看到任何需要停飞波音787航班的安全资料，并且会组团加波音责任去印度调查这件意外。公司新闻张伟林报道。